大家在演唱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找到一种放松的状态啊。但是我们的口腔呢，又是积极的，把我们的内口腔打开啊。咬字的时候呢，要咬得立体一些，不要太扁太白啊，使我们的声音呢，要听起来很圆润。准备好啊。想过这样的结局，爱到最后还是分离。爱情的路口，你选择了逃避，想左想右却不再继续。只怪当初真的太爱你，爱到心碎，爱到无力。想要的幸福总是遥遥无期，爱到最后却化成了泪滴。如果今生做不了你的唯一，就让我放手，让你远去，忘了相思相守的甜蜜，忘了我们朝朝暮暮的点滴。如果今生做不了你的唯一，就让我在来生的路口等你。如果爱不能走出回忆，让我做你的红颜知己。